你一个女孩子，你到了农村，你能不能不要像脱缰的野马一样啊？你要干嘛呀？你看他像不像花老？干嘛了？梦想住了几个梦，是没光亮，怎么它就这么多？啊，分你一半，这怕是有点酸哦。天天，你不是爬山，你就是下坎的。我，啊？这你干嘛？